这个右视图的中间线，事实上这样表示也有一点不对。我们要把这边的删掉，因为这边是剖掉了，所以我们要用减的 Enter， 把这一半减掉，把这一半减掉，把这一个减掉。好，按 Enter， 这个删掉，然后再修改伸长差值2 Enter， 把这一个伸长2，这边伸长2，这边伸长2，这样子。这边多掉要把它去除啊。先把这个点一下，按小没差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